12月27号，湖南卫视跨年演唱会官宣实力唱将张惠妹将加盟芒果跨年的消息。此次阿妹的加盟可以说是锦上添花呀，步入乐坛20载，不仅初心不改，还成了乐坛常青树。她始终是乐坛肆意不息的火，首首燃情。她是屹立不倒的金曲天后，《听海》《人质》《简爱》等经典歌曲偷走了无数观众的心，让人大赞她的歌曲里每一首都是一个故事呢。她动情唱歌时能让人心碎，也能嗨到癫狂三天不停。阿密特的诞生让我们看到了不同的阿妹。这次首登湖南卫视跨年演唱会，不知道阿妹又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精彩演绎呢？是经典歌曲串烧，还是激情舞台呈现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芒果捞新闻，乐坛常青树，带你欢乐跨年，一起锁定12月31号晚19:30湖南卫视跨年演唱会。芒果 TV 也会多机位同步直播哟，报道。